所以呢，最后明天四个半小时交易日，从族群部分我怎么做选？怎么做选股？大军未动怎样？粮草先动。嗯、那你可以很发现，这礼拜这个指数其实没什么涨的、喔。对，我们台湾黑熊哦、喔，一直在力守这个9740呢、啊、是，那守得非常辛苦。嗯、可是你看这 OTC 是涨得非常急，你看有的股票都大涨很多了、喔、所以我的意思是这样，欸看好选后行情的、喔，不会只有那些，不会只有一般的人、啊，很多大户其实都看好，认为选后行情应该是可能是不错的了哈，已经先进来买这些股票了。那今天就要告诉大家说。可是有没有你刚才讲了嘛？有没有万一嘛？嗯，今天就要告诉大家说，你不要傻傻的哦、喔，看到人家在买你就去买哦、喔。万一选后来一个万一，对不对？是。之前有两颗子弹，也有一颗子弹，对不对？那怕了就来一个第三颗子弹哦、喔，是。那就要小心一点。所以今天老王要教大家说，那怎么去避免啊、喔？我们先看下一张图哦、喔。其实选举最重要、喔，这是什么东西？这个叫《礼记》啊，《礼运》的大同篇。那选股票要选什么？选人要选贤与人的话，那选股票选钱哦、喔。我现在讲选钱哦、喔，就你现在一天可以，我们今天的主题是一天。可以压住了嘛？对，你就要选这个，选最热题材的、嗯哦、因为我告诉大家，我的选股啊，通常都选最热的。最热，因为我们做短线的，你要力求自己怎样，永远站在浪头上。是、哦、那你做长线无所谓、嗯哦、你可以等。但是做短线的，一定要力保你现在站的这个位置就最热。浪来了之后才要去注意。没错，而且你要站在最高浪的最高的上面、嗯，然后再来就选主力大买的。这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有些。投资朋友，他可能只买个五张，只买个六张，他很害怕，每天睡不着，说被算计啊，被安诺啊。我跟你讲，不用担心，因为人家主力选举症候群、哦，等一下我们会讨论一下、哦。那你其实人家主力买了上万张，都不紧张，会怕的是他吧？对不对？那在法人大买，法人也要怕，法人有外资跟投信嘛，哈、嗯。那你刚才有做统计，其实我认为投信比较重要，因为外资放长，他们绩效是看远的，可投信剩一个月喽，接下来就要结账喽，接下来大家就可能有的人就要。卷铺在走路了哈，对，如果绩效不好就准备走路。对，所以投信我认为是也是选后会比较紧张，所以你就选这三种、哦、我认为你在选前押宝会比较有利啊。我们看下一张哦，嗯，这个先跟大家讲题材面，我刚才讲要热，要热在题材。今天光学最热，就光学最热嘛哈。那光学最热的话，你会想说光学，你可以看金国光哦，建光它是涨今天一天而已吗？没有、哦。沒有其实在前面一天已经涨停了，昨天就涨停了，前几天也在偷偷涨哦。为什么？哦，因为公司你不在台湾也有看盘啊？当然看盘，因为我朋友多嘛啊、哦。是我有朋友，他昨天在法说、嗯，我有一些朋友你不去度假了吗？对对对，但进度还是有进度还是有，对，不然今天怎么上节目、哦？我朋友呢？哎。车前两天已经有人去拜访公司了，那昨天开完法说，今天又有人去拜访公司，而且我的朋友都是蛮有实力的这种法人哦，嗯、是，那代表说，哎，你看这股价还没动，法说明明就昨天开的，这明明就一堆股票大涨哦。那像这种股票题材开始大涨的时候，你要注意，这边今天留下一个缺口，就29.85到28.55的这边、嗯，你要注意，如果不跌破的话，哎。也许这些法人call回来，资讯不错的话，突破这个大量区就还有一段高点哦。那如果封闭的话，你来到大量区，对，可是你要注意这个缺口嘛，以这个缺口为支撑了、啊、哈。对，那它其实是一个三角收敛的突破了啊、嗯。那如果你把这个等幅测距移上来，哎。刚好今天好像也差不多哈，各位就自己去算了，我们不算预测高点了，也差不多多差一点点而已啦。从这边自己加6.1块，对对对对对，加上去。所以短线来说，它到短线一个高点，那你要回档拉回测支撑，就看这个支撑啊、嗯。那它涨什么？大概它涨这个，他说它有个 Mars 计划，这个火星计划哈，就锁定几个欧美的大厂了，它明年营运看升，所以它涨基本面吗？哎、欸，未来的基本面，可是它现在先涨题材面了哈。是，那这种题材面的光学的领头羊是金国光，绝对金光，你不要看大力光了哈、嗯，大力光，可是大力光我上次说。它假破底，你要小心，它会震穿头。啊、目前确定是假破底哦，所以未来是有机会震穿头了、嗯。那再看这个嘉麟，那嘉麟是什么时候涨？今天才涨。新巨科、玉金光也今天才涨，那代表就是说，你昨天看到新国光涨停板了，你今天就要注意其他的朋友。啊、是昨天晚上就要注意，对，昨天晚上就是，那可能今天就会整个族群就会发动，因为晚上节目会讲，所以你昨天盘中的时候就应该去下单去买一些嘉麟啊、新巨科跟玉金光、哦。我是做一个举例给大家听啊，这种逻辑的推演啊、嗯。我们看下一档股票，因为已经涨了，所以是已经涨举例，对，那比如说再举一个例子，像亚太电连续两公跳中涨停板，为什么？因为他说这个5G 实验通过 NCC 的认证啊、嗯、那他是涨基本面吗？完全不可能嘛，因为他基本面每一季都是亏损的嘛，这完全就涨题材面。那亚太电直接开盘涨停锁住你买不到，你要买谁？很简单，它是鸿海集团的嘛、嗯，那单子会下给谁？当然下给他旗下的台阳啊、嗯，还有台通啊、建汉等等、哦。你看台阳就动了，今天又涨停板了。那台通的话，对，盘中涨停板，今天台通也大涨嘛。所以你买不到这个题材的时候，你可以涨同一个题材、同一个族群的其他两个个股啊、嗯，也是给大家做个举例啊。那还在举例当中哈，还在举例，因为我们喝酒定暗对啦哈，大家不要急。那看这五 G 好紧张啊，对，亚太电是5G嘛哈、嗯，那5G的话你可以回来看，其实5G最近涨很多了哈，亚太电还算是比较后面一棒了，像中。
通嘞，这期已经涨一段了，先涨了。对，那像这个做 GTI 这个做天啊这个网通网通设备天线的，华宇也涨一大段了，今天还大涨5%。那做这个基地台啊，两家啊，这个一个这个森达科，这个是毫米微波的，那这个先锋是 PCB 的，也都在其实都大涨一波了。所以说你同样个5G 题材，你可以很多可以选。那有没有什么股票符合这两个题材又还没大涨的呢？我们看下一档哦。有吗？有。其实，我这个出国还要再选股，我觉得很累。你不是出国这个泡温泉很开心吗？对啊，看樱花妹。真的有在选股啊？看枫叶妹啦。对啊，那你看哪一档？建汉哦。为什么我会想到这样？因为又是鸿海集团。对。其实我要跟你讲，但这档股票我认为它是可以做长，因为5G 是今年年底才要制定这个商转规模啦，可是它真正商转是2020，所以代表明年慢了，所以代表2019年是最夯的啦，所以这是做长线。为什么做长线？我就看，你看这个元大证券哦，这个总公司的分点哦，买进进出约6966张哦，对，从这个今年的1月开始买，一路慢慢到现在，买到套牢，他套牢了，但套牢他有没有放弃？没有，继续买，这种就标准做长线的了。是，因为我前几天有耳朵有点痒啊，好像有人说这个什么3%就卖掉，是不是？是，阿哥，阿哥明天跟你对决。其实我跟你讲，我们是这样，我们是可短可长。阿哥说他都赚30%，那你是赚3%？通常能够做长的人，不太能够做短。那做短的人，因为我们伸缩比较好，我们通常做短了，我们一赚钱就可以放长了，所以我们比较自由了。那像这种股票，你看，你说短线来看，它已经封闭了这个缺口，10块缺口，如果能够站上10块，当然能够持续挑战了哈。可是如果说站不上呢，它可能就在做震荡，支撑就13块，你要看一下了哈。那基本上股票因为这个主力严重套牢7000张了哈，所以我认为这样反而就可以做长哦。所以就是长线可以注意的股票。如果你套牢那么多，你期待当然期待回到我的成本区嘛，这最基本的嘛。所以你看这边这个价钱，你看这距离就蛮长的哈，所以就给观众做一个参考。好，那再看这档股票，大概这个基本面，营收那么烂，对。这个获利这么烂，我考你们。你怎么没列名字在上面？我要给大家去想说，这是猜得出来的。现场来宾，如果谁可以猜出来这档股票是哪一档，我随便。文胜哥搞不好可以哦。这太难了吧，老板。如果你看单看这种营收，这种衰退的幅度跟这种获利的程度，你觉得这档股票应该衰死了吧？尤其大盘之前一路大跌，理论上大跌，我告诉你、没有。我们来看下一档股票，这一档呢叫做我们的这个绿月。第一季大亏，营收绿月 KY 做什么的？绿月 KY 做什么？这真的你也不知道，对哦，对我要注意，我要重点就是他做什么不重要，因为技术派根本不用管他做什么，我们只要管一件事情，管对，千张大户的持股比例，你看谁在观看筹码就对了，大户一路在买进，管你业绩多差，我知道，你知道，我都知道，大户都知道，但是他就是不会跌，所以你看他，而且还一度创高哦，所以你看他目前就呈现三角收敛，那等待准备来突破了哈、那如果没有突破跌下去的话，你才要比较担心的。所以这种股票，你说不管选举谁赢谁输，不管啦、啊，不管啦、啊，反正获利财。报那么差，我都可以撑在这里了。选举跟我没关系啦，就是这个意思。那这种就偏向筹码了，对，大家可以参考。对，那就影响到我这个天塌下来呢，本宝宝撑着哦，这个海绵宝宝撑着，意思说大家不用担心，你买的股票，假设后面有这种大户或这种筹码面该撑着的话，其实你不用担心啦，因为天塌下来它会挡着。这海绵宝宝是撑着吗？我以为它是投降哎、没有投降，那就完蛋了，那就完蛋。如果你买到没有法人就完蛋，我们可以看下去哦。这个投信买超的来。这几档，看到投信买超的，最近一个礼拜买的，因为最近一个礼拜才有用嘛哈。那我为什么这个元泰啊、中磊这个都涨多，我们就不讨论，同性恋涨太多了啊。我今天讨论这个，有没有还没涨的？刚好康控这个还没涨。那你说为什么不讨论这些已经大涨的哈？来跟大家看一个例子，星星其实短线大涨非常多哦，对，上礼拜涨的。那如果你这种投信你看，老王说投信大买，外资大买可以去跑去买的，新疆大户也增加，对啊，可以去买哦。为什么今天会跌？你就挂了嘛，很简单嘛，因为。你有没有看到投信前两天在大卖，在做调节了？哦，也许那边是外资买，下面这边外资下面投信哦，所以也许人家投信就跟我一样做短的嘛。那这外面搞不好是阿哥嘛，他是外资嘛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做短的，搞不好先卖，我们有赚就跑啦。先换阿哥，十几万够了，对对对，十几万够。那跌下来长黑了，我今天这个算杀必死的了哈，我是半相送了哈。你这期不是我要介绍了个股了，我刚才这跌下来你要怎么看？因为千张大户持续在增加，你今天就要看哦，是投信在卖还是外资在买？所以不小心追高的人怎么办？对，就你就看今天如果是外资在卖，因为现在盘还没公布啊，如果外资在卖，你就要小心哦，因为外资买。这么久开始卖，可能还在卖个几天哦。对，那如果今天是外资续买，而是投信在卖，那你不用管它，因为投信做短线，外资做长线，所以代表回档守住这个17.5的大量的支撑哦，这边是突破点啊、对，守住的话，也许到这个机会做震荡。那突破呢，当然就把今天高点有没有看？最大的压力去压在这边嘛，20.5这个位置哦，如果能够站上去，就能够突破。那当然这边为什么回档？从技术面来，我们解释一下，因为前高20.5，我们说来这边测试的话，不过你就要小心会有一个假突破，会突破失败，会有一个回档，一个拉回。好，那我要建议主题就是我们要就要讲，所以我们就说投信大涨的，你选前不要再碰了，因为它已经大涨过。那有没有投信已经压了，可是选前
哎、欸，还没大涨的，就是涨康控，最近买很多，投信买很多，投信刚进来买而已哦，那代表它成本区也在这个附近哦。那刚好这里有个支撑，138到144的缺口支撑啊、嗯。你看前天低点来碰到，马上收脚嘛，所以这个地方只要不封闭，就算是一个很好的布局的买点啊。对。可是上面哎、欸，为什么这几天好像打不上去，对不对？缺口挑战两次了。没错，因为它刚好这边又累积一个大量区啊，所以我认为只要能够封闭这个大量缺口148这个位置的话，同样站上这个大量区哦、嗯，那未来康控股价就一段可以期待，给大家做参考。对。这个文森哥，你帮大家追踪一下。现在呢，选举马上就要结束了。那接下来的选股策略呢？其实你要去看台湾最适合发展什么。你每个国家都有每个国家最适合发展，像你说韩国哦整形嘛、嗯，对，泰国变性嘛，是。哦、台湾这块呢，哦、包括这个健检啊，还有另外一个就是医材，因为台湾有很强的材料基础、材料研发的基础、哦，对，资讯工程啊、资讯机电工程这样子的一个背景在。所以台湾医材绝对是我们的一个强项，绝对是我们的强项、嗯。你这块基本上不用政府政策去辅导，它已经能够靠自己的一个研发实力在全世界打出一片天了。那我们举最基本的血糖测试仪这一块里面来看好了，它这一个血糖测试仪里面，你看包括晶片、包括 LCD 的触点、红外线的感应处等等，这些都是跟甚至你再连接到所谓的一个居家照护等等，这些都是跟资讯跟资讯机电有关哦。那你在市值台湾这方面基础都非常的强。那你在市值这一块哦，有包括里面包括有金属电极或者说碳电极等等，这个材料方面的一个优势，台湾也是有。所以台湾在这未来的在这个从以前开始到未来，我想在医材这一块。是非常适合台湾来做一个发展的。对，好，那我们再带到未来的一个投资，我们其实现在开始已经有开始有资金开慢慢布局这个所谓的生技。生技为什么在10000点的过程当中，它会落队那么多呢？第一个当然就是新药，因为大家对新药不熟悉，普遍没有获利，那它又告价，那又出事的，其实跌超过10根档跌停以上的，几乎都是在新药股。对，所以变成大家对于生技就比较。会有被我有比较有忌惮之心，但是呢，你看看政策方面，哦、我们看到过去我们一再强调的两个重点，第一个就是中美贸易战的这个开打，它其实短时间之内不会结束的。对，那这一块呢，其实又跟整个全球的一个肥咖条款，台湾也要去做一个连结了。是，资金回台这边。政府开始要把这些资金导向哪里？导向5+2的一个产业，其中里面一个就叫做生医产业。那其实这一块呢，我之前一再提到了，这些资金回来呢，我们再看到下一张的一个图哈。除了第六转就是我们未来的一个方向。哦、这张图我相信哦，长期关注本节目的哦，文森哥每次都拿来，里面的股票真的吓死人了。上次讲我记得是油田嘛，对，我们看一下油田的 K 线，这个、哦、这不是。老王那个3%可以解决哦，这个股票就是沿路往上涨哦，像那个润鸿2597，我们来看一下2597的股价也一样哦，都是沿路往上涨，好像之前啊，包括高铁也是嘛，2633。其实文森哥股票虽然呢涨得慢，但是它就是温的慢慢涨，所以这也是一个选股功力啊。对，那从这里面生技股里面，我们当然看到偏向医材有获利这一块、嗯，那当然了，你今天的新闻包括这个浩鼎啊、还有这个台微体在。这个美国挂牌 ADR 都纷纷的大涨，那表示资金已经开始往这个里面了。但是我的建议还是比较倾向有获利有高配息的。嗯、那比如说我们以这是举例啊、哦，这是举例的了哈。你看大疆它的一个获利，它是每一年都往上的一个成长。我过去观察这些医材股，你只要获利在成长端的，它的平均本益比大概会介于25到30倍之间。那当然它涨这么多了，离连线的正乖离这么大，那而且。哦，这个一个头部也出来了，当然就做一个回档修正、嗯。那当然，我们从大疆的一个崛起的一个过程呢，可以去寻找下一档。我们看到再来看到下一档，就是跟大疆模式一样，非常的类似的，这样就是做这个血糖仪的哈。它有泰国，对，它有自有品牌跟这个 ODM 代工通通都有。它的竞争优势就是说，它自己跟欧洲的药厂有开发出一种所谓的金属电极的一个。血糖测试片，它的敏感度比过去的碳电极，是这个极的，我打错了哈、嗯，是的这个敏感度更高，所以呢一推出之后，哦这个评价相当的好，订、嗯、单一直进来。另外，我们最近不是很流行所谓的生酮饮食吗？对，也有所谓的血酮测试片，血酮测试片，测试片的话，一片通常比血糖这个测试片还要高，价格高出几倍。那毛利率更高，那其实我们看到它第三季的获利来看的话，已经创历史新高，一季可以赚3.07，前三季是7.58，今年是一个股本是历史新高、嗯。那明年呢，美国市场这边洗牌了哈，因为过去竞争之后淘汰了很多厂，而且又有新产品新标案，明年的业绩发酵
今年十块，明年是十二块，也符合我们刚刚讲的，过去只要在成长端的医材股，它的本益比大概都是在25到30。25到30。我们刚刚大疆、就是、大疆就是这个本益比。那你看它现在的本益比大概只有12倍，12倍，而且它过去的配现金发放率是80，大疆大概只有3%而已。如果说他今年赚10块，他明年配8块的话，他现在的殖利率高达5.6%，算高、哦，很高。那他下礼拜二在柜买中心有业绩 发表会。好，那这表示什么？通常这个柜买的业绩发表会都很像是这个名牌啊。对，基本上他不会找烂公司去，一定就是好。那我们再来看一下他的业绩，我要强调就是他的营业利益率。你看他实际以前只有15.38%，是到今年第三季26，这是本业的哦。那你再看它的营收，那时候是7.9亿，这边成长5%到10%而已，你就是刷加成效果嘛，营业利率提高快14%，然后这个营收成长快50%，你这加成起来，当然它的一个获利跳升的一个速度就非常的快。你看它过去的获利从2块到去年这个5块，今年可以跳到10块，明年到12块。那我们再看到下一张它的一个配息的一个状况，每一年都是这样子。你再除以它的一个每年的一个 EPS 配息率大概是8%，所以我们去估它明年的，这算很大方哎、欸，很大方啊，赚10块就配8块，配8块。那如果赚12块呢，就将近就配到快10块了哦。对，所以呢，这很符合这些内资回来之后要首选的一个标的。那我们再看一下它的一个技术面来看的话，这边三角形收敛整理之后，已经去做一个突破了，这一次指数的一个跌破的年线，它完全在年线就打出了一个三重底。为什么？哈、哦，你看。融资持续的一个减码，是投信连续买超，外资也持续买超，这符合刚刚老王讲的，这个热门股，然后又是法人买，然后又是大户买，那这种情况一旦突破之后，这边做一个拉回测试，如果能够再补量，这边再加码往上的话，你反映25倍到30倍的本益比，它要突破这个181的一个高点，其实难度并不是说很就有机会了，是非常高。那我们再看它的一个周线来看哈，这是为什么拉回到这里能够做一个止跌？你可以看到一些过去这边一个大量区是在这里了哈。那你再看一个周 K D 也在这边做一个黄金交叉了。过去几年来，只要周 K D 黄金交叉，都会有一大波，而且都会拉到这个大概周 K D 80附近再弯下来。现在才刚过50或还没有过50这一块而已哦。是。那这也符合我们一开始的所选的两个主要的一个大方向，就是在中美贸易的一个大战底下，内资回流之后的一个重要的一个选择。